亚美得亚，亚美得亚是森林，好可怕。是完了又要干掉了。Hello，大家好，欢迎回到深夜时间，我是云又重来一次。叉马三。请大家喝一杯。我们要进入正题，我们要直接这样进来就对了。可以。好，我们要进入森林的 gap。我们今天这一集呢，主要来聊一下为什么台湾人跟森林的距离这么遥远。为什么台湾这么小，还可以让我们的人跟森林有这么大的间隔？可以，这个附送非常完美。其实我觉得，有时候其实反观过来看这件事情还蛮有趣的，因为你知道，台湾的政府很喜欢号称台湾的森林有70%， 70% 能干嘛？但是就是有70%，但是你就觉得说这个70%好像不存在一样，你知道吗？理论上70%好像大部分的人应该都要多少跟森林有接触，但好像没有，就是所有人都集中在那30%的土地里面在居住的感觉。我觉得这是一个算吊诡吗？好像也不能这样讲，因为毕竟有时候整个城市在发展，人就是会往都市去集中。对，可是像因为你也知道，我们最近在筹备杂志的东西，然后就有一部分就有在讨论说，其实好像因为我们第一集想要去谈说，森林它明明是一件很生活的事情，但为什么它会跟我们这么远？然后就一路沿着整个历史脉络在爬书这件事情。哦，居然用这么生硬的字哦，好，对不起。然后就一边看，就是我跟我们热狗弄就一边在讨论说，这篇文章应该要从什么样子的切角去写。然后我觉得我一边在看着这些历史文献，还有一些历史内容的东西，就在想说，台湾离森林远，真的不是一件。不是一天两天的事情，就是罗马不是一天造成的，没错，对啊。所以有时候我觉得好像也不能怪现在的台湾人说，为什么你不去亲近森林，或者是你怎么会这样看待森林？因为毕竟以前的人就是这样告诉你，或者是教你一路这样传承下来的。对，好比说像我们刚刚有谈到说，其实在最早的时候，大概原住民时代那时候，他们还跟森林是处在一个相互和谐的一个生活状态嘛。对，那他们其实就靠着这些什么民俗文化，还有一些飞鼠山枪，对，跟这些动物们好朋友们一起生活。对，可是，一路进到了整个开始比较有国家体制的时候，我觉得它就开始变得有一点像，有一些制度进来嘛，就好比说像清朝那个时候有所谓的土牛界嘛，就开始划地去区隔这些原住民还有山林之间的一个界限。那为什么它这个的制度会让它变得不是说去规范，说有点像是就是人啊跟森林之间的差别，是有点像把它弄得有点像妖魔化的感觉，很像是说只要过了这个像土牛街进了森林，就是很多不好的东西都要把它隔开这样子的感觉。我觉得会不会跟那个年代，我觉得有一个东西叫模型啊，那个一部分我觉得是乡土传说。然后还有另外一部分是那个时候还有分生番跟熟番嘛，然后大家对于那种比较不熟的原住民的一些习俗文化会有恐惧，我觉得这个也是一点，因为甚至早期还有猎人头这种东西嘛，所以你可能人进了深山之后，隔没多久不见了，大家就会开始谣传有一些什么被魔神抓走还干嘛的。对，就会开始有这种乡野传说出现。我觉得在那种时代背景下在所难免，对啊。那有一部分也是因为，在整个那个年代背景的统治之下，它势必要维持一定的秩序，所以就去画了那个界限出来嘛。所以妖魔化可以帮助他们去巩固他们去设立的这些不是那么的怎么讲，就是不是那么有正确性，就是只是属于他们自己我要去做到统治性的方面，所以我去设立了这个，然后再用一些妖魔化的东西去用规范的下面，然后又有这种心理上的压力，让人家去觉得说森林就是要躲开，我们就是要这条线过了就不行。这听起来好像什么阴谋论哦。
很像什么舆论操作，在现在政治也可以看到啊，没有，不能讲的秘密。好，撇开刚刚那个不谈，说到日治时期的部分，因为日治时期，原则上大家也都知道说，其实那个时候日本他们想要开始往各地去殖民嘛，对，所以他们进到台湾之后，第一件事情就是先开始进行各种资源普查。那既然要做资源普查这件事情的话，其实森林它就是一个很重要的资产，因为毕竟今天要拿去，不管是要造船也好，或者是盖房子也好，什么巴拉巴拉巴拉各种，几乎都会用到森林资源嘛。所以资源普查会让它更不妖魔化，可以去妖魔化这样子的过程吗？我觉得比较像是，它是从一个比较 nature 的东西变成一个口袋名单的东西。可是我们不是这种东西，不是就自然资源吗？natural resource 不是都是一样的东西吗？是没错啦，可是我觉得有一部分是，假如它还停留在乡野传说的阶段的话，它会比较贴近生活一点，因为毕竟你家后面闹鬼这个东西好像是乡野传说，天天生活都有机会遇到。所以乡野传说会说后面那棵树会来砍我，好可怕，树会缠我脖子。听起来像这应该是榕树植物。你家藤蔓很可怕，会缠我家的大树。但我觉得有一部分应该是说，它今天变成了一项资源之后，它会有点像是说，我想一下有什么例子可以举，会变得更科学化吗？或是数据化吗？我觉得比较像是你的银行户头，你的银行户头里面写了1000块，今天少了1块钱，你都会去跟银行计较。它今天就有点像这个情况，就是日本政府做完资源盘点之后，它就变成账目上的一个数字，所以它会变成比较像国家银行上面的账面的数字。对，那假如这个数字有少的话，当然就会被追究责任嘛。那我们现在有在追究责任吗？这个责任不知道追究到什么时候，这个会扯得有点远。但我觉得是因为有这样子的动作之后，台湾的森林才开始逐渐被有点像被比较明确化的管理，有一个比较统治性的部分，这样对，然后就一路延续到整个清朝，然后到后来民国时期，我觉得不是什么，就日治时期，然后一路到民国时期，对，民国政府初期接手的时候，差不多都有这样的概念，这样。然后像日本当时候，你应该也知道说有一些那种住宅所，他们就是负责管理人进出山林的部分嘛。然后像现在我们上课有时候也会提到那个什么那个木材的那个钢印，就会打在那个树上面的那个。对，就是因为早期有很多贵重木嘛，然后所以我们那时候以前在伐木的时候，这些木材的进跟出其实都要打官印，打那个钢印，去确保说哦，今天从山上砍了多少的木材出来，然后这些木材是属于国家的，巴拉巴拉这些。那管制的目的是什么？为什么要去做这么严格的管制？我觉得应该有一部分就是算资源控管的问题吧，因为毕竟讲白了这些东西就是钱啊。那像我们也知道说整个比较规模化或制度化的林业体制也是从日治时期开始，对，因为日本从德国引进整个林业系统嘛，然后到日本之后再到台湾，所以台湾也是学这一套。那学了这一套之后，就开始在台湾做整体性的规划跟生产。那像这样子的情况下，我觉得台湾它就在整个制度上，我觉得算是学的蛮完整的嘛。以当时来讲，是对，所以它就是算是一个完整的，算是生产规划，从前面的生产，然后到中间的算是制造嘛，或是林木的生长，然后到后面的资源的产出，这些所有东西都要留记录，然后被盘点，然后它会需要再复验吗？还是怎么样的东西？以传统上来说，我们现在的森林资源调查大部分都5年或10年做一次嘛。对啊，然后那个时候我猜可能应该也是差不多的间隔，或者是再长一点，因为毕竟可能人力没有那么多。对啊。可是像现在提到，像说是它是一个战略资源、国家资源或是生产的，可是像我们自己去做的是亲近山林、亲近森林，而不是去盗取、去从把这些资源拿回来去占为个人所有。那为什么这样子的？我们其实去做这样的事情，然后会需要去受到前面这样子的战略资源或是政策定定下的限制。
我觉得你之所以可以有这样子的想法，很大一个原因是因为整个不管是林业政策的转型，或者是整个对于山林思想的一个转变的关系，我觉得影响其实蛮大的。因为在1970几年代吧，对，那个时候开始，美国那边开始做那种多目标经营的东西，我记得是从那个年代开始。哦，对，然后开始提倡一些保育啊、保安林啊，然后开始不只有单纯的林业生产这件事情，开始往很多面向开始去做发展，然后一路延伸进来台湾之后，整个保育运动还有禁伐令的原因，禁伐令，没错，很多东西都是集中在那一段时间一路这样转过来的。但我觉得台湾其实某种程度上转的蛮硬的嘛。对啊，为什么会直接从以前这种是就是重要战略资源持续生产，然后突然到了一个时间点，就是很短的几年，突然就变成一个禁伐令，而且同样的是你禁伐令下去之后，就是好，我们不能伐采，可是我们还是就是这个好像又不像是一个又额外加成锁，就让我们会更觉得说啊，现在森林就是又更远了，因为这个东西会让我们觉得怎么都不能进去，这是一个非常受限制、受管制的地方。我觉得其实转变成禁伐令之后，虽然只有明定禁止伐采天然林，对，但是因为那时候很积极运动的关系，所以可以去慢跑，不用做这种运动。以政府的角度来说，他们就会倾向不要去干涉这些东西，就有点像是要怎么说啊？我觉得有时候就是在一些很激进的一个情况下，其实以政府单位他们的一个角色来说，通常畏缩的程度就会很大。对，所以我们现在也要透过像这样子，比如说学运的方式，我们要发起一个森林砍伐运动，去把总统府围起来，然后立法院围起来，大家都要带链锯说我们要伐采森林，我们要伐采人工林，这样子会有用吗？但现在已经有在砍，他们会跟你说哦，现在我们已经有在砍了，所以你们不用担心，然后你就会被退回来了。但我自己觉得是，在那个背景之下，其实有一个蛮重要的点是，它虽然名称是号称是在保育森林，但其实它只是换个方式去隔绝人民跟森林之间的距离。对，他就说就是人民只要进到森林里面，就是去干扰到野生动物啊，你踩下去，那蚯蚓会尖叫啊，然后就挂掉，然后你手摸一下那个树，熊就会闻到你的味道，觉得啊好恶心哦，我不要再来了。等于是说，现在哪怕是开放了之后，就是说有在伐采，可是像是其实之前还是有听到伐采是受到很大的限制。那而且对我觉得，不论是伐采从生产面，又可以再回到生产，这是跟森林最直接是产业的关系。可是回到像我们自己来说的时候，还是会觉得说会离森林非常的遥远，不是就是你的可能教育上没有人再去讲这件事情，你的是不是家里的传承，或是家里的这些东西没有去特别去讲这些东西，或者说同才之间，大家就现在就是我们不然我们虚拟种树好了，不要去实际种树，不要去接触森林，这样子会去影响到我们去对森林的了解吗？就是会不会我们对森林了解的越少，就是反而这个就是才会是我们自己限制自己不去接触山林的原因？我觉得有一部分是，因为其实应该说是台湾的山林教育太少了，就这种东西不会出现在课本里面的东西，没有人会教啊，这很现实吧？可是现在的国中生也不是只有要国英数社自啊，还要什么？你还要美术，你还要服务学习，你还要什么？还是我们应该要推给他们，就是你义务教育里面要一块森林学分，0分你就是升不了高中。我觉得可以，我觉得这蛮实际啊。如果说今天政策有一个很明确的目标，说，我们要推山林教育，那这东西必定放到课纲，然后甚至学测还要考嘛。因为他们现在不是都会有，我到现在国中都还是会有什么特色课程，所以应该是有很大的空间是可以去提倡、去教育，或是去让人家去更了解。不要说森林好，这就是台湾的一部分，你自己国家自己的一部分，为什么不去了解这个部分？我们都会说什么恐惧来自于未知。无知未知，对未知都有。我觉得某种层面上是差不多的，对啊。但因为这样，所以很多时候
像老一辈他们就会觉得说，森林里面很可怕，会发生什么事，然后甚至是对我来讲，他们就会跟我说，哦，户外活动你没事就不要去参与那些活动，因为它很危险。可是以现代的教育来说，很多时候我们反而是会去讲究说，今天这个东西不是因为它本身很危险所以很危险，而是因为你不了解它所以很危险。就是你用错误的方式去参与这个过程之后，会让危险反而可能会增加。你原本不做什么还好，就是我什么都硬要去的时候，就更容易会发生受伤或什么之类意外之类的。对啊，举个白话一点的例子，就像我今天用苹果也可以拿来骂人嘛。但是你今天假如跟一个小朋友说，哦，苹果它是一个很好吃的东西，他就会觉得苹果是一个很好的字眼。可是你如果说没有教他，然后甚至在野外他看到一颗苹果他不认识，然后他看到一只鸟把它吃了之后，就直接中毒死掉，他就会觉得哦，苹果是一个很可怕的东西，因为有鸟吃到它就死掉了。实际上只是因为有农民乱喷农药这样。我觉得就是因为很多时候因为大家不懂，所以就会有一些很奇怪的谣言在外面流传，我觉得这很正常。但是我觉得应该是说我们要怎么样让比较正确的，也不能说正确，就是比较好的观念，那尽可能的让大家去互相讨论，互相的去不断的去精进它，我觉得这样才是一个比较好的方向。刚刚讲的这一段，我觉得某种程度上其实它比较贴近是我们从一个比较日常生活或者是整个学习背景去看待这样子的一件事情啊。然后其实我原本也有在想说，除了这个以外，我觉得有时候跟整个传统文化上的一个延续，我觉得也有差异。因为像我看很多原住民，他们本身的传统文化对于自然这件事情的看待角度是很不一样的。像以前在看一些原住民文学的时候，你就会看到说，像阿美族他们就会去讲说，山跟海是他们的冰箱，然后所以肚子饿就说，哦，我要去冰箱拿点东西回来吃。所以他们的树上会产出一个啤酒这样子啊，听起来好棒哦！我把这罐买下去，然后隔几天就会收成这样子。没有，我觉得应该比较接近麦块。我先去收个小麦，等我一下，我先敲个种子。我先发酵一下，明天喝啤酒。没错，然后过2天再去拿回来。我觉得也有，我觉得你讲这块，我觉得蛮有感触，因为我之前去国外看一下，然后回来之后也是像你刚刚提到原住民话，我觉得像是自然这块，我觉得他们对于像是死亡的这块，他们就是看得非常的简单嘛，就是祖灵啊，或是祖先，就是回归到自然这样子，然后不会像是很多就是回过头来自己看在都市里面的时候，就会觉得说要去就是要做很多的仪式啊，然后什么啊，或者说人一定会就是在什么天界一定会过得很好，或是在哪里，但是跟那个看到就不一样。你就比如说你土葬就是埋进去，就是跟自然有关系啊，然后就很难想象说为什么它埋在土里，但会在天上？这是什么？这是一个，就是我就去看过的时候，就是会觉得会有蛮大，我觉得算是文化冲突吧。哦，我觉得这个蛮有趣的，因为像这种文化冲突的东西，就是你没有实际遇到的时候，你真的会觉得好像没什么感觉。对，但是当你实际去参与的时候，你可能会，我觉得会下意识去比较说，跟我现在的文化，或者是跟我看到的文化，到底有什么差异？因为像我自己最有感受的，大概就是台湾跟日本吧。因为像很多时候，也不用讲很多时候，像去年好了，去年我去日本，那我光是看到他们的职人精神，因为以前就很常听到这东西，然后觉得光是看到那些他们做出来的工艺品，就觉得很厉害，一生悬命，真的。但是当你今天见到那个职人，然后以这样子的精神在跟着他一起学习跟做工作的时候，我觉得你看到的东西会是一个更深层的敬畏吧。对，你就会觉得说请受我300，再受我300，要跪吗？真的3跪9叩。本集干爹入围的有 Foresting 生活杂志，其实就是我们自己的杂志啦。回过头来的话，其實看到森林，我覺得森林本身也是一個需要很深度體驗的東西吧。對，所以其實像這幾年，我覺得蠻多的像這樣子的露營風潮啊，或者是出去到野外參加那種森林或自然營隊的東西，其實蠻多的。對。然後我自己在收集資料的時候，其實我有發現說，有一些國家他們對於山林教育這一塊其實蠻
普遍吗？还普是遍，或者是说，我觉得也有一些蛮特别的点吧。好比说像瑞典，他们光是在森林这件事情啊，就特别去制定了一个法案。那森林的法案是对指游玩相关的吗，还是也是一样是我们是资源相关的？我这边暂时把它翻译叫做那种公共的通行权。对，他主要在讲这件事情，就是他在说明的是，瑞典的他们的国民啊，他们可以自由的进出山林。哦，他在维护这件事情的权利，而且不管它是不是属于私有的领地，我觉得私有领地也可以很去厉害耶。对啊，就是我当初看到这一条的时候，就想说，看为什么瑞典有办法做到这个程度，就代表说他们国家对于这件事情的重视程度非常的高。对，他们觉得说森林它就应该要属于每一个人，那只要你不去做一些刻意的一些破坏或干嘛的，其实你都应该要拥有这个可以自由进出的权利。对，那这让我想起来，其实以前在山上有时候遇到一些原住民的时候，他们也会跟我们分享说，他们觉得其实台湾的森林应该要属于每一个人，就是我们应该要可以自由的去进出这些山林，因为其实台湾虽然这几年有开放森林嘛，对，然后不用再申请什么入山证之类的，但其实还是依各县市做管制嘛。而且我记得有些还是什么国家公园保留区，那都还是一样要去做。对，申请。但是其实有蛮多原住民，他们给我的反馈是，他们支持森林应该要属于每一个人，所以应该要可以让我们很自由的去进出这些东西。对，但相对上其实另外一个面向来说，我觉得是我们要自由去进出这些山林可以，但是我们要为自己负责。我觉得这个是后面要去讨论的事情了。是，对啊。哦，就跟我那时候去美国，他们看到一样，就是他们对他们来说，就是 hiking 是一件很正常的事情。就是我今天背着背包装水，就是带一个帐篷，随便就是往森林里面去走个3-5天、1-2个礼拜，这是一件很平常、很正常的事情，不会有人觉得很奇怪。然后来到台湾之后，他们就问我说：“你会去 hiking 吗？”然后我就说：“哦，我们要去登山，比如说要去爬个玉山，然后要申请，然后要过管制站。”他问我说：“为什么要去做这么多的事情的意义是什么？”然后我就跟他说：“哦，这就是大家会乱丢垃圾啊，为什么？”他说：“为什么会乱丢垃圾？没有人会乱丢垃圾啊，就是有很什么？原来只有台湾人才会乱丢垃圾，原来不是只有外国月亮比较圆，外国人都不会乱丢垃圾。但确实他们很多。”大部分的范围不是说全部啦，但是真的是整体来说，我觉得会比台湾的山林都还要更干净，这是确实的。所以我觉得可能有一部分也跟他们的基础山林教育有关系。对，因为毕竟从小这就有点像是你从小就在你家玩乐长大，那森林可能就算是你家的一部分，那你自然就不会在这里乱丢垃圾。所以就很像是说，用更生活化的方式。或是把这种森林更融入到生活里面，然后比如说从小到大，那你就很自然的去学习去遵守一些规则。那同样你也会去跟森林之间的那个怎么讲交接就会更不明显嘛，就是你可以更融入，两个都会更融入这样子。对啊，因为我觉得换个说法就是，假如今天有一包垃圾飞到你家好了，那是你家不干我的事啊。现在森林归国家拥有，就是这个情况嘛。对啊。有一些人可能就想要省钱去乱倒一些垃圾，其实很多地方没有办法去管啊，因为根本平常也没那么多人力去寻嘛。然后当他们寻到了之后，他们也只能去说这边被乱倒垃圾，那我们需要拨经费来处理。你就觉得what？ 为什么是我们这些国民的纳税钱要被拿来用在这种地方？所以如果山上的这个块木现在属于国家，大家就觉得这个国家的钱，我就可以盗伐一下，但如果它属于所有人的时候，然后只要有人去盗伐，大家就踏伐，你在破坏我们的财产，就是要有个人的利益受损。当有个人利益受损的时候，就会有人跳出来主动保护它，所以大家就会直接合成一个就会有一个组织保护我的块木。没错，对啊，我觉得这也是为什么有时候会去讲到什么所谓公共财的悲歌嘛，对吧？这就是很多东西，当它被纳为公有财的时候，我觉得会面临到一个问题。我觉得这蛮现实的，但我觉得也有一些国家，其实虽然像台湾也是这样，蛮多公有土地或公有森林，可是我觉得有一部分是因为他们本身基础教育算做得不错，像美国隔壁的加拿大，本身他们的一个国有林跟公有林其实是占
蛮大一部分比例的。可是因为他们其实在这一块的一个算生活或者是一些日常的见识啊，这些我觉得算很发达，所以他们对于这一块的基础认知相对比台湾高蛮多的，对吧？那就有点像是说，以前你可能很多老一辈人他们只念到国小嘛，对，国小的基础知识水准就是那样了，后面其实很难很快速的提升，因为毕竟少了教育体系。是，对，我觉得教育体系真的是某种程度上真的很厉害，因为它可以在很短的时间内去帮你建构很大量的知识和基础水准，这个没有话说。但填鸭式教育就是另外一回事了，这样，对啊。所以我个人其实蛮支持把这些东西，慢慢的去加进台湾的基本教育里面吧，或者是说我们有没有什么样子的一个更生活化的管道可以去接触到大众，这其实就会回到我们杂志本身想要做的事情。因为像我们刚刚讲了很多欧美国家的例子嘛，就是我觉得整个欧美体系对于整个应该说，我觉得他们思想上是相对比较接近的。对。然后对于整个林业体系的一个看法，其实我觉得很多国家的想法几乎都蛮接近。像我有看到像德国人他们的例子是什么，幼儿园平均每人每年到访森林次数是28次。28次？对啊，28次每个月要去2次以上，我觉得很猛他其实上山的频率可能比我们节目还高，这样不一定啊。你的森林是融入，不是说森林是融入生活的，我们每天都在接触森林。所以其实像我们学校那个黑森林也算一种森林嘛。算吧，它只是比较黑一点。我们365天都进森林。没错，可以。我进系馆全年无休。蛮有道理的，我天天都在森林里面，然后上面就挂个那个森林系的扛棒，这样我天天都在森林底下，是靠大家干出来的，不是？对啊，然后除了这些欧美国家以外，我觉得，然后看一些，也可以讲一些那种不同体系国家的案例，像日本好了，日本我觉得比较特别的一个东西叫神社林。什么叫神社林？就是这座山林归神社拥有。所以他们的神社跟国家体系是独立出来的吗？应该算是独立出来的。那台湾有宫庙林吗？这个我还没有研究到这个听起来蛮厉害的。哦，不是这个要多捐2张就会知道了，这样。哦，感谢妈祖保佑，不对，妈祖管海上的。他可以坐在山上管海上，可以有道理。对啊，因为像日本他们本身神社信仰，我觉得算蛮普遍的。对，然后甚至是他们对于整个神社的信仰，我觉得算蛮崇高的嘛。对，他们很尊敬神社的信仰，所以对于神社后面的这一片山林来说，其实他们会对它很尊敬嘛。所以在整个日本的山林里面，有一部分的神社林就是靠这样保留下来。我觉得这算是蛮特别的一个地方。那他们神社怎么去框列这样子，或者不是说框列，就是去怎么样去定这个范围属于这个神社的？是从历史遗留下来的这些东西吗？还是他们有什么？这个我其实不太确定，但我可以推测是日本他们有点类似那种自然信仰或一些万物都皆有神性这样子的东西。对，有一部分是这种比较自然信仰的东西，例如说一颗石头或一座山，然后或者是像我去年在学那个日式庭园的时候，有时候我去看他们有一种图叫曼陀罗，然后它就是曼陀罗，对，Mandala 吧，好像是这个名字。那跟我们的大华曼陀罗是可能有点像，但我不太确定。对，那他在讲的东西就是一座山就会有一座神在里面。哦，山神的那种概念。对，有点像山神的概念。所以他们假如说在这个神社的信仰后面有几座山的话，可能就会对应到几个神。那相对上这几座山可能就比较不会去被有点像是亵渎的感觉。大家就会对他自然去有一个范围说这是属于神的范围这样子。对，所以就会对他特别的尊敬，不然你就会出事之类的。那有没有神社周围是属于有人工林的这种例子？等于是说它还是属于神社林的部分，可是它一样是有在收获或发财，就是等于是说其实这样的行为不属于一个亵渎行，它是一个正常的生产的方式。其实我觉得应该有，甚至是说神社林，说不定他们也会有经营。哦，对，我觉得如果说以
比较先进的角度来说的话，其实有时候森林反而是需要经营，它对才会长得更好，对啊。然后甚至是说，今天假如这座山是属于这个省的，那假如我没有把这个山维护好的话，我是不是也在亵渎这个省？会被遭天谴。对啊，对啊，我觉得从反方向来想，进去就给你一个绊脚石。然后或者是我今天进去被树枝打到，山神在警告我，该好好修枝了。原来修枝下高了，原来是这样子。没错，修枝下高的由来就是这样来的。对啊，然后像一些越南啊，然后还有尼泊尔，其实他们也有类似这种比较偏信仰类型的森林。真的哦。对对对，我觉得蛮酷的，就是其实有一些很传统的一些信仰里面，他们对于整个森林的保护都是很完整的。或者是有时候会有一些像台湾原住民不是会有什么圣山啊或圣地，或是什么巨木文化之类的。对对对，我觉得就会有点像那种东西。所以有一些森林我觉得它是这样子被很好的保存，或者是对啊，就是这样延续下来的。哦。然后我觉得其实对啊，大致上可以看到的类型大概就可以分这几种。那我们今天前面一路讲了从什么？从历史的部分，然后还有一些比较生活经验啊，然后成长背景的东西，然后一路延伸到整个世界各地不同国家他们的一个算是对待森林的方式嘛。对，因为其实我们也希望说，可以借由参考其他国家他们的做法，去提供一些我们觉得比较有趣的观点，像刚刚有提到像什么日本的神社林啊，或者是像欧美国家或瑞典的那个法案，我觉得蛮经典的。对，那个我觉得真的很厉害。假如台湾哪天这个可以蹦出这个法案的时候，我觉得代表台湾在山林教育这一块真的算有。或是放宽现在的一些比较奇怪的限制。对啊，因为老实讲，台湾其实很多时候对于这种讲户外活动好了，它其实都是从限制的方式去着手，而不是从开放的方式去制定这些规则。对，觉得会，就是他们就会觉得说今天你进去就是会出事啊，那我就是凡事先禁止再说。对，那为什么这不是反过来？你进山里会出事，那我们应该是要把这种基础山林知识、基础的急救、基础的这种去了解，然后教育给你之后，然后你自己去评估判断。对啊，然后甚至是说，每个人应该要先为自己负责。我觉得这个其实有一部分很像欧美文化他们会讲的事情，就是你要为你自己负责。所以你今天要进这块山，那你就应该为你自己负责，去学好这些东西，然后做好准备，然后再进去，然后好好的出来。对，那国家能做的事情是尽可能的去协助把这些体制做完整，然后提供你们一些相关的教育内容。那甚至有需要帮助的时候，我们可以先救你，但是你要记得付钱。对啊，我觉得就是你要先想办法自救，然后或是你要到一个地方之后，然后去让人家知道你需要被帮助。对，我觉得其实很多时候是当我们的人民或者是每个人有意识可以做到这件事情的时候，其实国家就没有理由把你挡在那个外面啊。对啊。然后其实像我们的杂志有一部分也是希望说，从这种小地方开始慢慢着手，去带给大家不同的观点。然后也不一定说我们一定是对的，但至少有人先提出一些观点之后，我觉得他可以引出更多的一些讨论也好，或者是大家可以有一些想法互相交流，我觉得这样都是好的。最好就是可以刚好有两面的想法，让人家会觉得说，到底可以自己去思辨哪个地方到底是对错，或是更符合自己的观点或理想。对啊，这样我觉得今天这期节目已经差不多功德圆满了，可以准备下集再见。凡事求一个圆，可以。师父那我们下集再会，拜拜。拜拜。